今天我们学习二猜拳的搂膝奥，这式呢是24猜拳相对复杂的一式，它的上步和进步呢都是跟我们这个一马分鬃很相似，它就是猜拳的一个上步。好，先看一下完整的一个动作。来，我们接白鹤两式。来看一下正面的一个动作。这是搂膝奥步完整动作。来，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学习。来，先看一下侧面的，侧面就是我们做的这个。来，白鹤两式。好，在这之后，两个手是格挡，第一个动作，看格挡一，右手一个外旋格挡下来，回到我们的腹前，左手有一个也是一个格挡，一个拦。格挡拦过来，右手提手到我们的右手一侧，然后左手相合在我们的手一侧。我们再看一下，来，左手格挡一，左手拦二，过来微微的右脚引重，然后左手往下按，右手往上提，收左脚45度方向，先看45度方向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来左脚往侧前方迈，它与搂手一马分鬃是一样的。然后右手收到耳侧，左手往前搂的同时搂到我们的左髋前，然后右手往前推，搂膝奥步。我们再看一遍啊，在这儿，左手右手格挡一，左手拦二。格挡的同时呢，右手拦的时候，左手拦的时候呢，右脚微微的拧动，然后收左脚提右手，两手相合。然后出左脚，右手收到耳侧，搂左手搂推。这个位置，大家转移中心，跟一马分鬃是一样的，摆左脚，我在这方向，摆左脚。上右步，上右步同时呢，左手右手按，左手提到我们的左侧45度方向，眼睛看我们的左手方向，眼推手动，然后出右脚，右手收到左耳侧，搂右搂推，哎，搂膝好，我们看一下正面的这个练习啊，白鹤两式在这儿，格挡一。好，右手抓耳侧出左脚，右手耳侧搂左手，但这个中心还在中心还在右脚。这个时候呢，在这的同时呢，收腰部还在哪儿呢？腰部还在斜方呢，腰部还在斜方搂，一边推的同时一边转移重心，拧腰这个方向。大家看这个掌呢，它是一个侧掌啊，不要说完全正前方推过去，侧微立的侧，手心的侧，力点在我们的这个掌侧，对，正前方。这个手推的位置是在我们右手推的同时呢，就是在我们的右肩的正前方。我们胸在这儿了，在胸的旁侧正前方。那左手推的呢，也是在我们的左手的正前方。这样，白鹤两式的一个推出去，一个搂掌的同时，这个掌呢，哎，在我们的左侧前方，然后手心朝下，掌指朝前，这个两式，中间。
这是一个百合两尺的一个动作。动作还是相对来说复杂一点，但是在做的时候呢，一定是什么？一定在推导的同时，一定是让先收到耳侧的，先收到耳侧，再从耳侧正前方推出去。这一定要记，因为好多人在走的时候直接就这样推出去了，这不对。第一步一定要先收到耳侧，然后搂推，这个一个掌搂推。一定这，还有一个呢，在我们格挡的时候，好多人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格挡直接就直接这样过来了，哎，这个点就没对，这个是不对，应该在这儿。大家看，格挡一有一个旋臂格，一格挡啊，这也是一个格挡的同时还是一个拦，一格挡下来之后从腹前二格挡下来从腹前，又是从腹前提上来，说到我们的一侧往下。然后在这眼睛是看我们的手的位置的，然后搂推，在这手，再转移中心，这稍从也提手按合，这个同时呢，眼睛看我们的左手方向，这个依然随手走，再搂推，一定眼睛是跟随我们的手，这是我们的左右一个搂膝凹。我们再看一遍，完整实践3个动作的练习。好，这是我们24猜拳左右搂膝凹步。